这就是皮皮虾的洞，必须用力怼它，产生压力。看，露头了，还是个大家伙。我说怎么不愿意出窝呢？太胖了，不想动它。嘿嘿，说了，不仔细看，根本就发现不了它。藏在海草底下的花盖蟹，上了吧，小家伙，还挺高兴的。收了你，出了吧，别藏了，小家伙，身上都是沙子，洗干净。哎，哦，喷冒了。看来这家伙还是很有学问的。收了，快看前面，呵呵，居然搁浅了一只绿色的海螺壳。哇，这只真漂亮，这么好看的海螺壳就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吧，它的名字叫长臂蟹。哎呦，还不服气呢，干哈，这是准备要打架吗？小样的，我不爱搭理你，看不到吗？这家伙藏得很隐蔽，来吧。哦，呵呵，不小啊，出来，是一只梭子蟹，还是个二母的，来吧。哎呦哟，这么能跳，你给我跑，还跑吗？瞎蹦的，呵呵，给我走吧。他跑不了了，挖了半天终于出来了。这只蛏王超级大，而且很完整，这种野生的蛏王这一根就得20多块钱。